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首先，非常感谢你在百忙之中观看我的视频。很多人到了冬天、秋天之后，老是咳嗽，好不利索，一咳嗽都是好几天，痰多，喉咙又痒，不舒服。今天用百合加它一起煮，祛痰、润肺、止咳的效果特别的好。效果真的是立竿见影的，只喝一次，咳嗽症状立马就好转啦。下面跟着视频了解一下。我们先准备1颗梨，梨在我们日常生活中经常吃的，经常吃梨对人体的好处是很多的，特别是秋冬季节，家里不管是小朋友们容易感冒咳嗽，而且特别的难好利索，有的人会吃一些梨。因为梨具有生津润燥、清热化痰的功效。当然了，有的人会吃一些雪梨的。雪梨的功效与作用很多。雪梨味甘、性寒，含苹果酸、柠檬酸、维生素 B1、B2、胡萝卜素，具有生津润肺、清热化痰的功效，特别适合冬天饮用。能够治疗风热、肺热、凉心、消痰、降火又解毒。现代医学证明啦，梨确实有润肺清燥、止咳化痰、养血生津的作用。对急性气管炎、上呼吸道感染患者出现了喉咙干、痒、痛、痰多、便秘，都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梨又能够降低血压、养阴清肺热，高血压、肝炎、肝硬化的人吃雪梨很有好处。雪梨能够生津、润燥、化痰，用于热病伤心、消渴、痰多、肺不舒服。雪梨的果皮也不要丢掉，果皮也是可以食用的。雪梨皮具有很好的果胶，果胶能够促进肠胃的蠕动，润肺又止咳。而雪梨籽呢，含有木质素，是一种不可溶性的纤维，能在肠子中溶解，形成胶质的薄膜。梨还有可以预防妇女骨质疏松症。百合具有滋补、抗肿瘤、润肺、清火以及安神的功效。百合是一种很好的补品，除了淀粉、蛋白质、脂肪、磷、铁、维生素 B2、维生素 B1、维生素 C， 而且含有营养物质、特殊的营养素，如秋水仙碱生物碱。这些成分对人体有作用，不仅有良好的营养作用，而且对虚弱、慢性支气管炎、结核病、神经等疾病都有很好的帮助，对多种癌症有特别的治疗作用，是一种天然的抗肿瘤的药物。百合功效首先能够润肺止咳。百合性微寒，性温和，主要入心肺，具有滋阴清肺、润燥止咳的功效，适用于治疗干咳、少痰、咳血、喉咙干，并且吃百合能够美容驻颜。新鲜的百合富含粘液和多种维生素，有利于皮肤细胞的新陈代谢，使皮肤细腻光滑有弹性，减少皱纹，并且吃百合能够清心安神。百合入心经，性微寒，不仅可以滋养心肺，还能够清热润肺，具有安神的功效。百合可用于治疗恍惚、失眠、多梦、抑郁等症状。
平时直接煲汤，或者是煮一些茶水，也可以做一些肉丸，放上几颗马蹄，咬上一口，既能够解腻又很香的，有肉香味儿，马蹄的香味儿，嘎嘣脆，特别的好吃。做肉丸的时候呢，要比光放肉更加的香的，加入了马蹄，又能够解腻又好吃，多抓拌抓拌。这水真的是很脏的，所以一定要多洗2遍的，多换2遍清水，淘洗至水变清就可以啦，这样就比较干净啦。很多朋友们喜欢吃马蹄，但是不会去皮的，可以像我这样2头去除，然后用牙线慢慢的刮，慢慢的刮，刮的时候贴着果肉，稍微薄一些，这样不会浪费的。我们看看，哇，真的是很好的方法。再去除这一边的，轻轻的刮，轻轻的刮，不会浪费很多的果肉。这个方法既简单又快捷又方便的。很多朋友们都喜欢用刀去除，其实刀去除呢会浪费很多的马蹄。像我这样用牙线，真的特别好的方法。像这样也可以把坏掉的马蹄去除。马蹄全部处理好啦，既方便又快捷的，不浪费果肉。再准备枸杞，枸杞是很好的滋补佳品，能够补肝肾阴虚，比方说腰膝酸软、头晕目眩，都可以使用枸杞的，可以治疗虚劳咳嗽、消渴遗精的症状。枸杞有缓解疲劳的作用，中医认为枸杞能够滋补肝肾、养血明目，用枸杞泡水喝，可以很好的预防干眼症的疾病。接下来把我们准备好的所有食材倒入锅里面，加入800毫升的清水，中小火焖煮20分钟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请您放下的小手帮我点个赞支持一下吧，您的每个支持和点赞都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煮好之后就可以直接吃啦，既可以吃又可以喝的。入秋之后，天气又冷又干燥，无论是大人小朋友们容易感冒咳嗽的，喉咙不舒服，这个时候可以多喝这道汤，既能够缓解咳嗽、咽喉疼痛，而且可以润肺止咳的，效果比较好。这个食疗方我们家用了好几年啦，做法比较简单，喜欢的朋友们可以收藏起来试一试。好了，家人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您帮我点赞、关注、订阅我的频道，欢迎下方留言加1，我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养生知识为您分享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我是小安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